《全唐诗》卷351-30，商山林路有孤松，往来着以为名。好事者怜之，编竹成园，遂其生殖，感而赋诗。柳宗元。孤松亭翠盖，脱根林广路。不宜显自房。遂为名所误。幸逢人会意，从此藩篱户。犹有半新存，时将成雨露。